这个核心区还有一段距离呢，是为了给这个现在救援抢险的这个车辆留出足够的一个通行的一个通道。大家可以看到呢，发生爆炸的这条。 这个商住楼它门前的这条路呢，其实是一条双向两排车道的一条很窄当中，我们可以通过当时的画面仍然感受到爆炸瞬间那种强大的这个破坏力，通行的这个车流量也是比较多，包括呢在路两边停放的车辆也比较多的马路。那现在两侧呢，现在是停满了消防救援的车辆，现在的这个抢险救援，包括对人员的这个搜查排查，以防止有被困人员的这个工作呢，还是在紧张的进行。 爆炸的冲击力非常的猛烈，将周围的多栋楼呢是都炸成。